那种三十米高空垂降的刺激快感，来自泰国的网红旅行团，随着边境开放已来到台湾。而在南投号称全球最大的生命树环树步道以及好玩的冒险活动，让他们回味无穷。拥有72万名粉丝的泰国网红波波真幸福，这次率团来台旅游，一行四人全都是泰国网红。 而波波曾经在台湾待过4年，对台湾拥有美好的回忆。他形容来到台湾刚下飞机，感觉就像是回到了母国。有很多很多的美好的回忆，对，就这样。然后就一到那个机场，我就快要哭了，是真的没有夸张。珍珠奶茶，茶浓开，木坤嘛，我落杯你卡，都没好呢卡。 波波的脸书影片介绍台湾的旅游景点和美食小吃，还贴心附上中文和泰文字幕。短短15小时就有1000多人按赞。台湾边境暌违2年半，重新开放，业者也早就准备好接待这些国外贵宾。台湾其实是做得相当相当好，那台湾当然相对谨慎，像我们进来。 我们一样量额温体温跟喷洒酒精，然后我们一样是全场全馆戴口罩。而这次来到南投旅游的，还有一团15人的马来西亚彩线团，他们计划进行3天2夜行程，游览完日月潭就快闪离开，体验南投的茶叶文化。我是新闻黄主谢宪宗周大祥南投报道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